赞美主。你刚刚讲到哪一个个案啊？我没听到，因为这边有4个问题，要看看能不能综合答复一下。不过我刚刚讲了，我们家有双胞胎女儿，到了适婚年龄，他们已经超过了差不多30岁、31岁的时候，他们就说：“爸爸妈妈，我们的婚姻交给主了。”因为他们在美国参加了全时间训练2年之后，我说啊，你该找职业啦，开始留意对象啦。他们说：“爸爸妈妈，你们不用操心啦，我们没有对象了就不嫁了。我们3个姊妹已经商量好了，将来找一个农场啊，好好种一些东西，利用姊妹来香调啊，来郊游啊，来烤肉啊，我们就完全服侍。”哎呀，我们听了就蛮挫折的。但是你相不相信很奇妙，2年之内这2个女儿啊，啪啪啪都嫁出去了。那怎么嫁的这个过程很精彩，但是呢，好像也没时间说了。不过总归的原则，老仆人的原则，我就做老仆人。那个女儿有个我们的老三啊，恩泽，这个因为在美国，人家给他介绍弟兄在台湾，所以呢，美国的女儿说：“爸爸这么遥远，我不想回台湾去认识这个弟兄，也不想留在这个台湾，所以呢，不要找我。”双胞胎另外一个女儿说：“爸爸，哎呀，我希望留在美国生活、工作、侍奉、服侍，也不要我台湾介绍弟兄，我也不想看。”那我这个做老爸爸的、做老仆人的，我就觉得，哎呀，这个是个机会，放弃了可惜，所以我就约那个弟兄，一起游泳，一起这个打球，一起吃牛排，一起玩飞盘。一起去这个郊游，找很多的名目啊，好好的稳住了半年，跟这个弟兄相调。事后人家常说，黄弟兄啊，好像你在跟他谈恋爱。我说我是帮我的女儿谈恋爱。那个过程很奇妙，也很精彩，但是呢，感谢主，主也成就了。现在他们已经结婚4年了，生了2个宝宝。那弟兄反正就是在3种牙科的，当时到南部来读编译，所以呢就有个机会这样。那另外一个女儿也是人家介绍一个弟兄，结果呢，交往的也不错，1年半了，但是女儿没见过，他们只是在这个介绍了，在一起，当然有些属灵的追求。那我听到了以后，他们交往了1个半月，我就跟那个弟兄约。我说我要亲自飞美国一趟，我会停留这个一段时间，你可不可以这个有个假期，从东部飞来加州，这个跟我的女儿一起见个面？那个弟兄当然就来了，所以我就跟着弟兄啊，从他的这个家庭背景，从刚刚这边提到有没有条件，从他的家庭背景、成长过程、信主的过程、爱主的过程、服侍主的过程。将来什么计划，什么，哇！我就跟他好好的谈了好几个小时，不错，这个弟兄很好。经过我姊妹我们的小女儿也同意，然后我看来也不错，听听他的交通也很好，就说 OK， 我说姊妹啊，放心，这个年轻人啊，这个对主、对教会、对侍奉，最重要的对我们家女儿。你有什么对你对婚姻的看法怎么样？各方面问完了之后，感谢主，通过这个老爸的我这个老仆人的筛选，感谢主，他们也结婚了，今年3月就要生第1个宝宝了。所以老仆人很重要。那我刚刚讲了，婚姻是年轻人的事吗？某一面来说是，但是父母完全不管吗？我倒不觉得。我们要在属灵的原则里。该介入。你看，像我花了半年时间跟他谈恋爱，跟他了解我的未来的女婿。我花了机票亲自到美国去了解谈一谈，觉得可以。当然，第一个的交往他们的交往的凭借，他们是用这个诗篇生命读经，从第1篇2个一直读，还没读完，150篇还没读完，就已经结婚了，可以进入婚姻了。第2个交往呢是读希伯来书的生命读经，你是读完了，感谢主成熟了，他们也进入这个结婚礼堂，感谢主了。我觉得这都是很奇妙的作为。
不过呢，现在又有几个问题是吧？我们得快快这个帮他们回答一下。来，你看看。很感谢弟兄姊妹的回应哈。那第一个其实有1、2个是蛮接近的哈，就是说有一个问题是说在婚姻交往的过程中，我们刚刚有提到要有环境的印证，这是其中的一个重点。那什么样的环境，如何的印证呢？哈，然后刚刚另外又有一个问题哈，就是在择偶上，婚配是否全然交给神来成全啊？那我想，我试着这2个问题一起回答试试看哈。就是说，我们全然交给神是没错，可是这个全然交给神其实也很有讲究哈。那也不是怎么讲，也不是茫然的，也不是迷信的哈。比如说哈，有一个姊妹就是说，她跟主祷告，如果她今天进到这个房间里头，如果那个弟兄对她笑，那就是主要给她的。那你们听听看，这是不是环境的印证呢？好，那你们刚刚有人笑，就是觉得说这个好像有一点活在自己的心思里哈。那怎么样叫环境的印证是？而是你没有。其实最重要的是我们的祷告，我们的祷告摆在神面前，那神呢就来调度万有，让这件事情成就的方式是用他的方式，不是用我们的想象，也不是用我们的方式啊。那所以在你还没有，就是圣经上说，神如果所为我们预备的是我们心思未曾想过。你可能没有想过，可是这件事情就这样成就，而且，就像我刚刚举的例子，照外面的条件，我的大姑她应该不会看上这位弟兄，可是神调度万有，改变他的眼目，改变他的口味，他就看上了，好，那所以这个是环境的印证。那另外呢，就是，什么样的环境？神要借着什么样的环境，我们也不知道，但是神会让我们知道。好，那所以这样讲会不会很玄？请他们将来服侍着来。好，这个我的能力大概就只有到这里。那另外一个提问就是说，若有弟兄有负担为我的婚姻服侍啊。但我却感觉乱枪打鸟，我该怎么办？那当然，这个人总是人嘛，哈，可能他的服饰并不合你的方式，或是你的胃口，或是怎么样哈？那我觉得，基本上我们在这一面应该要感谢我们的弟兄或者我们的姊妹。他有这样的一个心，有这样的一个负担，在祷告中为他祷告。那这个还是要归到神这一面，神是不是要借着这位弟兄或这位姊妹，要为我成就我的婚姻呢？主啊，求你来显明。人的作为是不完全的，也是不准确的，但是主啊，你很清楚，你来向我显明。所以，还是回到主这一面哈。那当然我能够体会了哈，比如说以前对我很有负担的师母们哈，就觉得要为我的婚姻祷告他觉得那个好，这个不好。那我心里其实，在这个天然的这一面，其实我是很抗拒的。我是觉得说，我又不是一个物品被你安排这样或那样，好，那在我天然的很幼稚的想法，但是我们基本上是存着感恩的心。既然他有这样的心来服侍，那神是不是借着这一次能成就，谁也不知道。好，那所以先存着感激的心，我像你那样的那种不舒服的感觉，我相信
会慢慢除掉。这个有弟兄说到这个婚姻要列条件，但是就是说这个不需要条件，然后寻求主。到底婚姻要不要设条件呢？我个人从小是接受的观念是，属世的观念是门当户对，所以我一直相信这一句话。因此呢，找对象我不会去找一个跟我的这个社会经济地位差很远的，所以我找到他。我当初有分析过，他是眷村长大，我也眷村长大，省级上他是外省人。河南人，我是大陆的甘肃人，黄土高原的，他是这个河南啊，这个开封啊这附近啊，这个也是这个，都是就是省级上我们两个，我跟就说没有障碍，背景上眷村长大，大概从小玩的都差不多，环境差不多。第三，我们都是学同校，所以呢，我们的某一面来说蛮类似。那这个是外在的条件。你说没有条件吗？还是有考虑到一点点。那内在的，就是我们讲的属灵的，跟它内涵部分，这个其实是内涵部分很重要。因为毕竟要过生活，这个差距太远了，还真的是很经历主的十字架。那属灵部分呢，那就是关键中的关键。即使外面都不是那么的合，属灵非常合。你知道神当初造亚当的时候成立这个家，神叫亚当做，神说怎么那人独居不好，然后呢，神使亚当沉睡，神做了什么事？神做了切开、拿骨头、缝合的事，所以都是神在做。因此条件要不要考虑？我相信亚当说，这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那个条件是合的。亚当跟一个大象，亚当跟一个狮子，亚当跟一个猴子，跟一个猩猩是不合的，那个条件不搭的。所以你说要不要条件？我相信神也是设定那个条件。所以骨中的骨，肉中的肉，称为女人这个合了。所以婚姻的事，神发起，神做，神也完成。所以呢，然后就是说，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才会有一个家。所以呢，好不好？我觉得我们在婚姻的事上，要不要条件？主给你智慧，稍微评估一下，但是不要太把条件摆在第一顺位，你要把属灵的摆在原来是第3顺位的摆在第一，这样子颠倒一下，我相信的婚姻这个就因为你知道，我们从小受属灵教育是告诉我们，信与不信的不能同负一恶，就意思说你不要嫁外邦人，你嫁外邦人会受苦会死，但是。你知道年龄一直到，女孩子要到生育的年龄，然后她有一个界限，这个会高龄产妇了，你要不要结婚？她还没信主，当然今天没时间了。她2个姐姐刚好是这2个案例，都嫁给了没信主的外邦人，但是她的大姐因为坚持要过教会生活，坚持要在台北13会所这个维持她的聚会。他的姐夫说：“好，我尊重你的选择，那也请你尊重。”他大姐夫说：“尊重他的信仰。”感谢主，因着他大姐坚持过一个教会生活，紧紧的连于主。20年之后，我这个大姐夫也信主了，也得救了。那他的2姐呢，也是嫁给外邦人，屏东邻边的，也非常的不错。他的2姐说：“没关系啦，我也不聚会，你也不聚会，反正他也没有教会生活。30年婚姻很美满，夫妻相爱非常好，但是属灵的这一块是零，就神的经纶在他们这个家是没有启动。但他大姐跟姐夫跟他讲的型男的侄儿，就是那个家庭出来的，就是神的经纶在他家有一个延续。虽然你的先生没得救，没关系，只要你坚持你的信仰。你的教会生活，你紧紧抓住主，你不要给你先生说，你要信主啊，不信主。我的岳母当初对他大姐就讲，因为就说我们家这个世代，我们家都是信耶稣的，你要娶到我们家女儿，你一定要信主，要受浸。他那个我这个他姐夫就说，妈，很抱歉，
我娶的是你的女儿，她的宗教我尊重，但我的宗教也请你尊重。所以如果真的要让我受禁，那我就宁可不娶了。那没办法了，年龄到了就结。他如果坚持一个紧紧抓住主，坚持过教会生活，也尊重她的婆婆、她的先生的信仰，那我相信有一天他会全家得救。因为什么？关键是他。所以能不能嫁外邦人，我只是说，年轻人你们要选姊妹，姊妹们要嫁弟兄。但是你到了33、34、35岁的姊妹了，那我倒觉得你坚持得住。就305首，今天没时间唱，那首诗歌提醒我们要讨主的欢喜。你抓住主了，那主的经纶在你的家，在你的身上就有路了。这个是条件说了，这个我觉得要不要条件？不要太外面的条件，要离属灵的。好，第二个问题，维持30多年婚姻生活的秘诀和关键是什么？我们结婚38年了，你觉得我们的秘诀和关键呢？我个人觉得，神造亚当、神造夏娃的时候，这个亚当是这个沉睡，那边经文特别讲闭上双眼。所以弟兄啊，你的姊妹要能够成为你的匹配，要闭上你的眼睛。我知道很多弟兄们，你知道姊妹在家太太在家很辛苦，一回家，你在家里面一天，你看这个桌子还这么多灰尘也不擦，这个菜怎么做的这么，然后东嫌西嫌，带着放大镜来看你的姊妹，那完了，这个绝对他就抗议了。我在家里面所以。亚当沉睡，闭上双眼。弟兄们，就说维持婚姻的3、4年的关键和秘诀，弟兄们要闭上双眼。第二个我刚刚有讲过，就是包容我的姊妹，因为我觉得姊妹很辛苦，她这个又要顾家庭，又要顾小孩，又带着职业，所以每次我跟她争什么时候，一想她比我辛苦，我必须这个要更多保爱她。以前我是开她玩笑，我就留下来她。你比我先生少校，因为他比我早毕业2年，所以他比我官阶高，所以我看见你我都要尊敬你3分。那现在在属灵的原则上，是吧？我要包容他，体谅他，他在为这个家的付出绝对超过我。所以呢，维持婚姻关键的秘诀是什么？就是说，第一个，弟兄们，不要这个眼睛这么大这么亮，然后这个放大镜、显微镜在挑毛病。那姊妹们呢？就是在那里殷勤的服侍，然后顺服。当然，这个神定的原则了哈。弟兄永远是头，姊妹要顺服。怎么样顺服法？就在智慧中顺服。我相信，那我不知道你有没有1分钟关键和秘诀？超过时间。说实在的这个维持婚姻生活其实是一生之久了，因为其实虽然都是弟兄姊妹在祝福之下进入婚姻，但是婚姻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挑战，包括今天我们要来分享我们都一直摆在祷告中，因为仇敌最恨恶的就是一个完整的婚姻包括我们现在60多岁了那其实很多我们的周遭的这个夫妻婚姻生活还是有很多的问题，还是处在很多危机的状况，所以我们不是以为我们已经得着了，我们乃是努力面前，真的是天天要为婚姻生活祷告，因为婚姻对家庭、对儿女的影响实在是一生之久。那所以时间也不多，那刚刚都是讲到弟兄的包容什么怎样的。那另外我只想补一个，就是说，在姊妹的这一面要顺服但是我自己的摸着就是姊妹在什么样的场合、什么样的地点要扮演好你的角色我举一个例子我以前在医院上班那做护理长那一个病房就是归我管那病房里面就是有很多的
勤务兵哈，就是被我们使唤，那都是那个义务役哈的，就是义务役哈，当兵的，就是被我们使唤嘛，就已经习惯了哈。那有一天我回到家里哈，那我当然就不自觉的做了什么事情，我不知道。啊，我的弟兄就跟我讲说，你不要以为我是你病房的勤务兵。这句话很提醒我。好，那我在医院里面，我必须要扮演好我的职责，我必须要这么做。可是回到家里，我是黄义兄的太太，我是孩子的母亲，那我就是要扮演一个母亲啊，这个妻子的角色。那如果我的父母来，我的公婆来，我就要扮演好一个子女、一个媳妇的角色。啊，包括我现在我已经做这个外婆了，那我到我的儿女、我的女儿家、女婿家，啊，我不是在这个家我做主了。啊，当我的孙子哭了，只要他的父母在场，我不会马上跑去，啊，让他们的父母去处理他们的事情。那但是他们需要我的时候，我一定义不容辞的啊去帮助他。所以我一个摸着就是我们必须扮演好我们的角色。好嘞，感谢主，王弟兄夫妇今天教这个。